大家吉祥，阿弥陀佛。我们进入笃行篇这个悟改过迁善这个我们其实前面呢也强调了不少了修行就是知过改过两件事情。五十五句呢，人谁无过？哪一个人没有犯过错误？过而能改啊，善莫大焉。犯了过错能够改正，那没有比这个更大的善行了。我们《劝发菩提心文》里面讲到的。忏悔业障啊，这个也是菩提心啊。人不忏悔啊，这个真心就透不出来了，这个志气一关就打不破了，甚至还要堂掩饰啊，那这个心就完全。被这个面子这些习气啊所障碍住了，所以佛门说发怒忏悔啊，这个都是很可贵的勇气了，像佛门云科法师，他知道自己错了，会堕地狱啊。所以若念地狱之苦啊，则精进自身了，一定要改过来，不然这些造的都是地狱业十法界的影业啊，这个我们要知道贪心堕恶鬼道，嗔心堕地狱道，愚痴堕畜生道这个贪嗔痴是我们改过的重点了，那云科法师很可贵的，他深信因果，他有此心呢，他有畏心，他是提起勇心了，念了三天三夜了，把阿弥陀佛念来了，这个都是改过的榜样最怕的就是得过且过就耽搁一生了，所以天下聪明俊秀不少本来，特质啊，与生带来挺聪明的，挺有天分的，所以德不加修，业不加广啊，只为因循二字，耽搁一生了，所以今年呢。承德跟这个福州的同仁呢，提到我们今年历啊是自知去习的一年，今年的重点，自知去习因为以前在庐江啊，每一年我们会有一个可能努力的一个目标我记得有一年叫。无怨无悔的一年，大家有没有回首过去的一年，觉得哎呀，很对得起自己呀、啊？我观察我们现在静一学长，哇，看他时间排得很紧密。看他的样子，好像不死一秒钟空过，不死一句话空说。他能排得这么密集啊，身心还能放松的话，哇，那真是功夫了。那我看了是觉得，这一点我要向他学习。所以今年自己要改的，不能浪费时间。
哦，那一天又听到我们法性法师啊，有一段时间，一天30000声佛号，3部无量寿经，300拜，真的是，你有那个心呢，慢慢就能做到。哦，所以我现在一有空，我就赶快拜佛，做32拜，那加持力非常大。我记得有一次在香港，我们办课程了，还没开始呢，摄像的人呢被附体了，讲不成了。当时候负责人知道我在现场啊，说。那时候我还没出家呢，说请我带大家一起拜32拜，拜到第二拜啊，他就恢复正常。这加持力确实强，所以宁为成功找方法，不为失败找借口，这些定课啊要重视，包含呢，你看老和尚，我们要会观察。他学经教一帆风顺呢，没有障碍，因为他老人家修福啊，然后又消业障啊，在普里那个期间，照顾出家人，照顾朱经咒老居士啊，那些都是大善之事呢。禅云法师啊，都是他一个人照顾所有的人哦，不辞劳苦。买菜呀，一来一回都几个小时了，走路下山了，那而且责任那么大呢，一天800拜哟、哦，礼佛一拜呀、啊，罪灭河沙，这诚心礼拜呀、啊，消业障快呀、啊，所以为什么学教那么顺利？所以这些功夫啊，也得下。所以今年提醒自己不能浪费时间，还有不能逞强，性格逞强。所以最近又胖了一点啊。你逞强啊，你比方说你体力耗得厉害，要再补回来，你耗可能就几个小时不注意了。要补回来可能要好几天，当然这个也感谢王大夫贤伉俪护航护持，所以不能逞强，再来，自己从小做事训练太少。这个内务也要很好加强，还有这个佛法是内学，虽然都讲给别人听了，但是遇到境界一向外了，可能就见人家过了，所以以这个藕益大师的一句法语鞭策自己啊，专求己过，不责人非呀。这几个点呢，来下功夫啊。现在已经10月了啊，又即将迎来2025年啊。大家想一想，你接下来还有迎接新的一年，哪一些是我们改过的重点？自己可以静下心来写一写，愿意让我知道了，可以发给我啊。明须良朋提醒，忧须鬼神证明啊。不然我们容易懈怠的。我也曾经遇过几位啊。同仁啊，同学们啊，在我面前发菩提心了，啊，这
我会盯着他啊，没办法，他在我面前发了，我就有责任。哦，所以曾经有一个在我面前发愿，面子卖给我，后来犯了比较大的过失，也没有承认。我现在也善巧在护持他，哎，毕竟他在我面前发愿了，啊，除非他不信任我，不理我了，不然我还是有一份责任在。好，哦，我们看这个56句，子曰：“过而不改啊，是谓过矣啊。”哦，这个矣啊，是表示感叹的语气了。啊，一个人有过不改啊，哎呀，这是真正的过错了。哎，当然。哦，我们要能感觉到啊，自己不改过啊，对自己法身慧命的伤害，你就不愿意不自爱了。哦，少说一句话，多念一声佛啊，打着念头死，虚如法身火。爱自己的真心啊，本性啊，就是法身呢、啊？我们可不是小水泡啊，我们是大海啊！哦，还有进一步啊，你真爱自己的父母啊，你不愿意他们多操心了、啊，那他们现在最担心我们哪个习气啊？那你铁定有这个孝心啊，就要去把它改掉了。哦，啊，所以大家想一想。父母从小叮咛我们啊，哪个毛病啊最让他们挂心的，一定要改掉，父母就有信心了、哦、可能因为你不断提升呢，对圣教有信心呢，勤转法轮呢、啊、我们家里那个法轮从谁开始转起啊？哦，要从自己啊。哦，你说呢？父母比我早学呀、啊。父母年纪大，大家想一想啊，年轻人好修还是年长者好修啊？你年纪越大，可能那些习气积累的时间比较长。哦，而且你年轻人修得好，哎，父母长辈看了欢喜，哦，会给他很大的动力。哦。而看像承德先父啊，啊，看到承德到海口，啊，当然这主要还是佛菩萨加持，老和尚加持，祖宗护佑哦，哎，怎么这个事业可以发展的，哦，蛮好的，速度也蛮快的，好、哦，他老人家一看，哎呦，有点。不可思议了哦，哎，这个就给他信心了。所以你们家里或者你所认识亲戚朋友对圣教的信心呢，要立在哪里？立在你自己的为人演说上面。好，那还有呢，我们要观察。这些大修行人，他发觉自己什么故，他是怎么改的？哇、哦，那你可能就少走弯路了。大修行人很慈悲啊，他都是和盘托出啊，护持我们修行。所以老和尚为什么常常讲：“哎呀，我就是被普贤菩萨十大愿王导归极乐了。”你现在就听话了，那老人家这一圈你就不用绕了，这叫师承啊，师徒如父子啊，所以师承就是
老师走过的弯路啊，不愿意再让学生走了。所以青出于蓝胜于蓝是什么？是自然的原则，这个规则啊。但是呢配套什么？老实听话。哎，好。哦，所以这个我们常常看这些祖师大德在分享他的修行啊，这个我们要珍惜这些法要啊。举个例子啊，夏老说了，35岁前呢，婆媳谈玄妙啊，45岁后啊，醉宴谈玄妙。修行要扎扎实实的，不能谈玄说妙啊。哦，你们现在才20多啊，哎，看到这个句子啊，很庆幸。哎，盖自玄妙即在最平常中啊，舍平常而别求玄妙，将见其越谈越不妙啊。哦，所以六祖说，佛法在世间，不离世间觉啊，啊，离世觅菩提，恰如求兔脚啊，兔子哪有脚啊？所以不离世间觉，在哪里觉？六根接触六尘，一切时一切处。用真心，不用妄心，要觉而不迷啊！哇，那你处处是道场，一切皆从真实心中住。哇，这个夏老这一段话，你看跟这个善导大师“一切皆从真实心中住”，哎，都是啊。一鼻孔出气，这个佛门说一鼻孔出气呀、啊，嗯，好，好，所以这个我们要珍惜祖师的护持啊，啊，当然一个人有过，能勇于去改啊，啊，所谓浪子回头金不换呢，这最这个让人。乐道的津津乐道，所以古代有周楚除三害啊，这个老虎啊、角龙啊、害民，第三个啊，他自己啊以前习气太重了，欺负百姓，但他有羞耻心啊，所以这个周楚除三害啊是很可贵的榜样。好。我们看57句啊，子贡曰，君子之过也如日月之食焉，过也人皆见之，根也人皆养之。啊，子贡说到了，君子的过错啊，就像日食月食一样，所犯的错啊，人人都看得见。啊，人皆见之。主要呢，有一个因素啊，君子不会啊掩饰自己的过失，他很真实面对自己的状态，啊，有错他也会承认发怒，啊，不自欺欺人，啊，哎，根也改正了。也像日月食后啊，重现光明那样啊，人皆仰之，哇，能改过啊，那是英雄豪杰啊，所以人人都敬仰了啊。哦，所以了凡四训说，从前种种，譬如昨日时；从后种种，譬如今日生。啊，
此义理再生之身也。血肉之身尚然有数，义理之身岂不能隔天？所以能改习气了，就能改自己的命运了。好，下一句58啊，大忌啊，知身之恶而不改也，以贼其身，乃丧其躯，有形如此啊，之谓大忌也。这个人的重大忌讳啊，是知道自己的过错啊，而不改正。这个就跟病一样，有病了不治，到最后你是病入膏肓啊，就为时已晚了。因为这些过错啊，会到啊，发展到呢，伤害身心，乃至啊，丧失生命。你看上了崎岖了，就是所谓路尽人亡。你太奢侈了，这就是一个习气了，你不改，最后福报享完了，命也没了。所以有形如此啊，这谓大忌啊。这样的行为，人的大忌啊，以前这个在《德育古鉴》里面有有两个朋友同年同月同日生所以他们考上功名的时间包含娶妻啊这些都相近，所以两个人约好了，哪一个人身体有啥情况了差不多要走了，通知对方早做准备啊。结果其中一个去世了，另外一个才知道，哇，他就赶紧去奔丧了。去到他灵前，哎呀，兄弟啊，你走了，你怎么没通知我啊？可能我也快了吧？你这个地下有知啊，可不可以告诉我一下？当天晚上梦到他那个朋友跟他说了说你不要担心你跟我不一样我呢从小家里比较富贵我比较奢侈所以我福报折晚了，你家里比较贫穷你习惯是节俭的所以你还有福你还有比较长的命所以只要一个习气不去掉，一定折损自己的福报。而且习气首先伤害身心，之后可能折了福了，甚至呢造的孽太大。比方说言语太刻薄了一言折尽半身福，刻薄到让人家痛苦几十年，这一句话就把一半的福报折掉了。所以这个口过是特别容易造成你看于禁义公嘴巴也厉害啊，这个赵神也提醒他，蛇风所及啊，触怒鬼神啊。在汇编里面有一个玉琮洲啊，命中啊，那这当到皇帝的老师都有啊，那么大官呢 结果啊，才华洋溢啊，但是嘴巴不好，没考上功名，而且口过已经2700多件了，
他再不改啊，他的子孙呢，都要做乞丐了。哦，所以这个我们前面是举于陵啊，他不真诚面对父母，人家还以为他是孝子，这个很折服。哦，这个郁从周是口业太重了，这个都要谨慎哦。那我们来思考一下咯，知道自己有过错，为什么不改呢？对于因果啊，信得不够深，掉以轻心了，没有那么严重吧？哦，你看，就像治病一样，哎呀，这没问题吧？哎，你就忽略了去治病了，哦，身体如是啊，你这个修身亦如是了，啊、哦，所以为什么说年龄越大越难改了，习气越来越重嘛，啊、哦，所以我们这个整个过程也都在提，用心皆明定业啊、哦，人前来报。众忏不亡，假使百千劫所作业不亡，因缘汇聚时，果报还自受，所以要深信因果啊！哎，我们看到啊，讲学的人呢、啊，这个慢心容易起来，本来人就容易好为人师的，所以啊。我们以后从事教学，不能把教学的因缘变成自己好为人师、好讲道理的真上缘啊，那就太冤枉了。教学是可以教学相长，教学是可以劝自己、鞭策自己，要善用心哦，哦，不然这个路啊会走偏掉啊。他一好为人师，哇，连因果都是他自己解释了，这就很恐怖咯、哦、会偏斜的很厉害 哦, 哦。所以大乘佛法是论心不论事哦，可是你没有持戒的基础就很危险了，都骗自己，哎，我的心都是为众着想的，所以还是要持戒。还是要守礼啊。哎，这个从古至今呢，很多修行人都要防非止过啊，守礼啊，更何况是我们这一两代都不是从小学的，以前古人那么谨慎，都有一失足成千古恨之憾，就像我们刚刚讲的。四十二章经里面的这习气最重的是色欲啊，还有另外一个习气跟他一样啊，人就出不去轮回了，所以男女大防啊、哎、你这个讲学的人都要表演出来啊、哦、这个男女的分际啊要拿好啊、哦、不能迷信了、啊而不理智了，迷信哇！这个老师我很尊重他，他也还在修行啊。你不能把女儿就送给他做侍者，那还得了啊？你看这个一不理智了，你有信，还要有慧，还要有理智智慧去判断呢、啊，不然这个都没有顾这些戒跟礼啊。很多遗憾的事都会发生、啊、所以不能其实一件事里面、啊、还有一个人理智啊，这些遗憾就不会发生了，就会有及时的提醒了。传统文化里面有很不幸的事发生了，所有的人都迷信了，都不理智了，甚至是什么
为了名利在掩饰这些过错了，那这个罪业就重了。哦，所以啊，这个因果不能照自己去解释啊。哦，那诚德观察在传统文化，在佛法里面呢，哦，会折掉福报啊。第一个，借佛法贪财，这个很危险，批犯如来啊，拿佛菩萨来赚他的大钱，这太狠心了。佛菩萨是同体大悲啊，你不能这么干。哦，哦，还给自己很多说法，哇，我们就是要很有钱呢，社会大众才能相信我们呢。你看，这似是而非都来了。啊、哦，有道场说的，我们这椅子都要买最高级的，人家来了有信心。胡说八道了，安贫乐道啊！古人给我们留的这个话，你看看人家李炳老，他收入很好啊，一个人住的房间那么小，那么简朴，都是表法、啊哦。大家要有判断力，也不是似是而非的。重利啊，他就重利重财就轻易了。哦，还有啊，不能好名，哦，不能好色，哦，这个色就太危险了。啊，这个弘法的人啊，夫妻不能分开啊。这些都要慎重啊。包含啊，为了孩子教育啊，夫妻长期分开啊，这个诚德都不赞成。大修行人都不容易克制这个欲了。我们现在要比古人啊，那比不上哦。他们都这么谨慎了、啊，我们不能掉以轻心。孩子能不能成才，第一家庭教育、家庭伦理，而不是一间学校。假如这个学校是我办的，这样的家庭来找我，我一定劝他不可以，这个缘太勉强了，到时候出了状况谁负责啊？哦，而且都要以家里孝敬老人为第一啊，要把百善孝为先表出来。不能迷信到道场里面。哦，这负责人说，在我这个道场最有功德。哦，这个来修学的人，老人都病重了。还不主动让他们回去尽孝，还说这里才有功德。哎呦，这个真的是阿弥陀佛！你假如还打着老和尚的旗号啊，真的是太对不起老和尚了。老和尚还给你背黑锅。老和尚说的弘扬传统文化从哪里下手？孝道。你不能不依老和尚的教导去做啊。哦，这个好名，名亦福也。世间享圣名而实不福者，多有其祸。这个我见过好几个人。带学生喜欢他，不孝顺父母，你把世间没得到的成就感拿来传统文化了，追求这个成就感。你从事教学一定福孝德之本也，
教之所有生也。哦，还有的就想做老大，本来跟着老和尚的，哎，跑去跟其他老师的，哇，在那讲经典，你号那个名，哎，你离经一致便是魔说啊！你没有真正的师承，没有述而不作，没有不讲错的，想那个名，又理给人家讲错了，这个业报都很快。哦，所以财色名，还有利，还有为了谋自己的利益，去计划抢人家的道场。老和尚是让道场啊，你跟着老和尚学，学到最后还是自己是名利心那么强。人呢，决定不能忘了自己的初心呢。好，所以要深信因果啊。第二呢，要对无常有警觉性啊。为什么？知道了不改，明天再改。哦，以后再改。无常随时会来的啊！明日复明日，明日何其多啊！所以这个修行能得力的，这无常观很强。今天是最后一天了，不改这个习气，就拉我去轮回了。痛改，发现自己过失，立刻就痛改。改正自己过失叫真修行，这老和尚的法语了。这陈德分析的，有过了都知道了，为什么不改？第三，后人哀之而不见之，亦使后人复哀后人矣。没有以别人这个恶果啊，产生高度的警觉性。这一段话真的太有道理了。哀之，哎呀，他前面太夸张了，没有引以为戒。之后是什么？他也出这个状况，后面的人又这么笑他。哦，比方这个社官，哎呦，怎么那么夸张啊？讲课还这样啊？你不引以为戒啊？到时候你就一样也栽在这里。所以见人恶啊，其内省哦，不然我们就是看人家错了，在那批评批评，感叹感叹。自己警觉性没有起来，古来征战几人回啊！这些诱惑比以前那不知道多少倍啊，不能掉以轻心啊！好，当然可能还有其他啊，大家其实都可以从自身在观察当中啊，引以为戒啊，汲取教训。好。所以不能自毁前程呢，多行不义啊，必自毙了，自作孽不可活啊，天作孽犹可为啊。我们看59啊，义啊，这又是64卦另一卦啊，君子以见善则迁，有过则改矣啊。小注啊，从善改过啊，亦莫大焉啊，这个得的利益就大了。所以见善则迁啊，见到
别人的善言善行，努力效法。这个我们榜样是宋王。哎，宋王还没有遇到善言善行啊，哎，可能跟一般的农民一样啊。啊，他走路在森林里面呢，可能旁边也有野猪为伴了、啊。这个孟子里面有这一段话啊。哎，但是呢，等到他有缘了，所以总在遇缘不同啊。闻一善言，听到好的教诲了。见一善行，看到人家的德行了，落绝江河，沛然莫之能御，就是他去效法对方的那种决心啊，就好像那个水绝了江河，哦，那个势力很，哦，那个力量很大，谁也挡不住他见贤思齐的勇猛。哦，就像跟大家举的这个王善人，他听到一个圣哲人的，他就完全要效法这个人，哦，把这个人的精神呢，就变成他的精神了。哦，这是见善则迁，啊、哦，有过就要去改。啊、哦，好，六十，子曰：“见贤思齐焉，见不贤而内自省也。”啊，这个见贤思齐啊，这个思雨那天也给我们表演了，好，哦，所以陈德感觉啊，我们要落实这些重要的教诲啊，要有配套措施啊，把它写下来，常常看，检查自己有没有在效法，对，那。这个见不贤而内自省啊，格言别录当中有提到啊，唐金川先生的一段话啊，说到啊，需刻刻，这刻刻就是时时刻刻，检点自家病痛，病痛就是自己的毛病习气了啊，盖所恶于人。啊，你很讨厌这个人哪个习气啊？盖所恶于人许多病痛处啊，若真知反己，哎，反观反省自己，哎，我有没有啊？色色有之，色色就是没有一样没有了。好，哎，这一段法语啊，大家可以试看看。啊，比方说你，哎，最看谁最？受不了，你就转个念头，我最受不了他那个习气啊，我有没有或多或少啊，这样呢你就不会见他过啊产生情绪了，你一转呢有点不好意思了，这叫烦人呢、啊、你假如啊、哦啊，比方说这个人，这个，哦，很贪吃啊，然后你说我完全不贪吃了，你来找我，啊，我给你断断案啊，哎，你还没有做彻底，你假如做彻底了，你可能就唤醒他的善根。哎，好，我们还没有办法做到彻底的时候，对方很难呢、啊、升起这种百分之百的信任。嗯，好，所以我们都落入一个恶性循环，叫互相批评过失。啊、哦，他错两分，我。啊，他错八分，我错两分，我就咬着他的八分，他就咬着我的两分，就各相责，天翻地覆。
哎，你这个时候反省自己2分了，错8分的铁定不好意思的。那大家有没有遇过一个人全错，另外一方全对？在五伦关系里面，你们见过没有？这样的情况吵得起来吗？这样的情况啊，全对的人就变圣责人了。看舜王就是榜样了。哎，连夫妻都有哦。啊，当说这个道正法师，他讲了毛毛虫变蝴蝶那一系列故事，非常好听啊。哦，承德也是有福报啊，曾经见过道正法师，哇，他那个真的是仙风道骨啊，那个走路啊很有道气。那其中他就提到吧，有一个太太，先生对不起他，找了女人，还把这个女人带回家，还生了孩子。最后呢，他视如己出啊，照顾小这个女人生的小孩啊。若干年之后啊，他先生跟那个女人啊，跪在他面前给他忏悔，觉得德行啊，让人的良心唤醒了。天下无不可化之人，但恐诚心未失。你看。先生那么不对，太太完全没有错，最后呢，感动对方了。可是这个时候，假如指责了，哇，那就可能就落入那种这个责怪来责怪去的深渊里面去了。好，我们再看61句啊。才敏过人，未足贵也。这个才智敏捷过人，不足为贵。博辩过人，未足贵也。博辩啊，从多方面论说，雄辩。这个辩呢是通这个辩论的辩啊、等于是博士善辩呢，也不足为贵啊。勇决过人，未足为贵啊，未足贵也。勇决是勇敢而果决。这个也不足为贵。所以君子最可贵的地方啊，君子之所贵者，谦善聚其不及，改过恐其有余。就是他能一心向善，恐不及，恐怕自己做得还不够好。所以得比于上。支持了、所以《论语》也说“见善如不及”，见不善如探汤，知道这个不善呢对自己的损害，就赶紧呢回头了，所以恐其有余啊，所以改正错误啊，唯恐有遗漏。改过要如斩毒树，直断其根，不能让它春风吹又生了。好，我们看62句啊。先明有言呢，人之所难者恶。乐知其恶者难，以恶告人者难。
古人曾经有说过啊，人难以做到的两件事啊，一难呢是乐于别人指出缺点并加以改正，大家有没有遇过这样的人啊？乐知其恶，指出他缺点，而且还愿意加以改正的。这很难能可贵了啊！你看唐太宗做到了啊，所以他成就盛世了。真做到的人呢，这一生可以去做佛了啊，他会赶来很多助缘，闻过心嘛。那我们思维，他为什么能够乐知其恶啊？他深知改过的重要啊！完了，别人是来帮他的，他当然欢喜了。当局者迷啊，旁观者清哦。啊，再来呢，他也能体会别人的苦心啊！啊，人家劝我们要深呼吸几次哦，是吧？哦，所以你看第二个。以恶告人者难了，啊，要提醒别人呢，也是个工程哦。Engineer 是吧？啊，是个工程。好，好，所以你，比方唐太宗呢，他能体会啊，哇，他有军威啊。那个臣子要劝他，要很大的勇气啊，他假如一不高兴了，连他家里人都有事啊，伴君如伴虎啊，所以太宗他讲的不完全对，都包容，不制止他，让人家更放心的可以劝我们，所以我们有没有营造？让别人很放心了，能提醒我，不能人家才讲一句话，这个脸吧，这样人家就不敢讲了，我们处事能有这种纳谏的德行啊，根在哪？根在孝道上。你随时啊，听到父母给你的规劝呢，都能够父母教须敬听，父母责须顺承。这样啊，父母要提醒你啊，他都没有任何负担。不可使无亲有难言心，想跟我们讲，又怕我们不高兴了，是吧？你连让父母没有挂碍的劝你，你都做不到，你能让别人没有挂碍的劝你啊？所以万善之根呢，在孝道。那《论语》里面也说：“法语之言，能无从乎？改之为贵。”人家这么为我们好，义正辞严。哎呀，谢谢你，是我的贵人。谢谢你的提醒，他不能只是嘴上了，珍惜之后会怎么去改正，叫如平得宝，改往修来，这个才是对佛菩萨的感恩呢，恭敬啊，这个才是对劝我们的人的感恩恭敬啊，他不能做表面。不然，哎呀，看我们是这样，人家下次就不护念我们，没有意义了。好，这个63句，
啊，这整个单元都是改过，哦，还有迁善，哦，这个是一个迁善的榜样了，哦。孟子曰：“子路，人告之，以其过则喜。”啊，这个子路我们都比较熟悉哈，啊，孔子弟子。是这个子路是仲由的子、哦、他听到啊别人告诉他过失、哎、他很欢喜、啊、闻过则喜，与呢闻善言则败、啊、这个都透出啊他们之所以成圣贤的关键涵养 在哪，听见人家很好的言论呢、啊，教诲、哎，虚心拜受，啊，啊，大顺呢、啊，又甚焉呢、啊？哦、啊，这个大顺呢、啊，又比他们伟大，啊，老和尚讲经也说过，顺王的行持啊，假如用佛门的标准来看呢、啊？是普贤行啊，你看礼敬诸佛，都不见父母过，也不见弟弟的过，称赞如来啊，弟弟有一点小善，他就肯定啊，给他忏悔业障，都觉得自己做的不够，嗯，哦，而且父母需要他，他就出现了啊，这广修供养。父母要害他，他就不见了。这个很有智慧的。好，那这里叙述啊，伟大在哪呢？伟大在呢，善与人同，舍己从人，乐取于人，以为善。啊，这个善与人同啊，就是他没有分别，啊，没有别人和自己的区别，啊，甚至是别人行善，他更高兴，啊，啊，这善与人同，啊，也希望大家都来行善。啊，不是只有他一个人，他欢喜而已。啊，别人行善了，他更欢喜了。啊，而且舍己从人，哎，并且呢，放下自己的看法，接受别人好的意见。好，然后呢，乐取于人以为善，就非常快乐的采取别人的长处，拿来行善。这种做法就带动一方都行善、啊、所以我们处在末法这一段是处世很重要的教诲，勿以己之长盖人，勿以己之善行人，勿以己之多能困人。你这样子呢，你本来是行善呢，你用这种态度了，人家一定不跟从的、啊、所以见人有为常可取，小善可入，哦，为常小善呢？幡然舍己而从之，这个就舍己从人，哦，而且还赞叹他，且为厌嗔而广述之，啊、哦，这个就是底下的例子了，啊、哦，自根驾逃于以次为地啊，无非取于人者。从他啊比较为见识从事啊，你看耕种啊，好，后来到了啊这个地区是啊这个烧陶的
哦，还有在雷泽打鱼的，哎，这些行业，啊，一直当了帝王啊，没有不是采取别人的长处，自己照样去做的。哦，你看在雷泽，啊，看到这一方都在争夺了，哎，他就看，只要有人让了，他就赞叹，哎，就带头效法他，啊，这个不差不多一年左右，这一个地方皆以深谈后者相让矣。大家想一想，你一个人行善，跟所有的人都行善了，哇，那差别是有。所以为什么说舜王啊，比他们伟大，在这里了。啊，所以这个称赞如来随喜功德啊，最后能带动一方啊。哦，所以取诸人以为善呢、啊，是与人为善也啊。故君子莫大乎与人为善。好，就采取别人的长处拿来行善，也就是与人一同行善。好，而且是带动一方了。所以君子的美德啊，没有比与人一同行善更大的了。那这个能够效法，哦，那这个可能可以教化一方了，哦，所以大顺是一年成句，二年成邑，三年就成都了，啊，他那个人气很旺啊，很能凝聚人心，他能与人为善呢。好，哦，我们这个因为啊，礼拜一啊，六合敬啊，我们只能上到差不多10:45啊，11点就要六合敬嘛啊，所以我们用其他时间来补上啊。大家体力还可以吧？好，好，我们再上一个单元啊，啊，速度稍微快一点啊，啊，不是 bicycle 啊，啊是啊，general car 啊，一般的车子啊。哦，还不是保时捷。哦，当然不能开保时捷啊、哦，这个啊要提倡简约的生活啊。好，64啊，巧诈不如啊拙诚啊，奸巧诡诈呢不如。啊，朴素啊，朴实啊，哪怕稍微笨拙一点啊，所以这个拙是朴拙诚实啊。群书治要中呢有一个故事啊，可以彰显这一点。这个乐阳啊，为魏将啊，魏国的将领啊，结果他去攻打中山了、啊，结果他的儿子啊，就在中山里面啊，被抓起来变人质了。好、哦，结果呢，这个中山国的君王啊，哎呀。煮了他的儿子啊，啊，然后呢，做成肉酱啊，送给他了。哎呀，结果呢，
他竟然呢吃完一杯了，结果这个魏文侯啊，就对这个赌师说到了，你看这个乐阳啊，因为忠于我的缘故啊，吃了他的儿子的肉啊，这个赌师啊，回答了，赌师赞，这个人，赌师赞，说了，他连自己的儿子都吃了，还有谁不能吃啊？这个乐阳结束对中山国的战争呢，虽然是打了胜仗了，魏文侯呢奖赏他的功劳，但是却怀疑他的用心呢，连孩子的肉都吃下去了。这个孟孙呢打猎呢得到一只小鹿，然后就请这个秦西巴帮他带回家。结果呢这个母鹿啊就是跟着后面一直哀嚎了。这个秦西巴听了就不忍心了，就把这个小鹿放了。结果这个孟孙就很生气了，是他打猎获得的嘛。就把秦西巴赶走了。过了三个月，这个孟孙呢又把秦西巴招回来做他儿子的师父。这个孟孙的车夫就说了，过去你不是怪罪他把他赶走了，怎么现在又叫回来教你的儿子啊？孟孙说了，他对一只小鹿都不忍心伤害，又怎么会忍心对我儿子不好呢？所以说巧诈不如拙诚，他很朴拙啊，很厚道啊，人家容易信任的啊。你讲计谋了，甚至把自己儿子肉都吃掉了，人家可能就会怀疑了。所以乐阳因打败中山国有功，但是却被怀疑。秦西巴因为放了小鹿有罪啊，却更受信任。好。所以啊，这个话也都是提醒我们，聪明反被聪明误。你用奸巧啊，误了自己，盗业了，其实也很难长远赢得别人的信任的。好，65句。孔子曰，欲人之信己啊。我们希不希望别人信任自己啊？这段话就很重要了。想让别人信任自己啊，则为言而笃行之。为言就是少说话，笃行切实履行，笃是很专一，所以少说啊，多做，切实去做，不会啊干虚的，而且要低调的做，不要搞宣传。传统文化不是搞个运动活动哦。十年树木，百年树人。而且要培养自己，提升自己啊，那是急不来哦。你越想快，适得其反，是吧？我们学习很着急啊，一定很浮躁。为学第一功夫，降得浮躁之气定，所以急于求成是学不扎实的。
我们要依经典了，不能依以前的习惯了。以前都是像搞运动一样不妥当的。哦，笃行之啊，则用日久。啊，真正用心去落实，效果就能持久。用日久则事著名，啊，成效日益长久啊，事理更能彰显。哦，从你成功的例子，啊，这个理就是你的存心了，啊，你所遵循的义理，就在事项当中啊，都呈现出来了。比如像海口监狱系统，哎，它能做出成绩来，它有几个重要的理念。第一，教育者首先受教育。哎，再来呢，由点到线到面，循序渐进。哦，你看。这一件事当中啊，把这些意义都彰显出来了。当然，我们要内行人看门道。嗯，哦，那你这个事呢，做得很稳了，很有成就了，则有目者莫不见也，有耳者莫不闻也。哦，所以当时候，这个吉林松花江中学。他们推展传统文化，啊，本来啊，他们在当地呢，成绩啊，不算太优秀，哦，那有一家呢，成绩很优秀的，后来短短几年，哎，他们的成绩就快速提上来了，哦，所以有一年。他们的学生去考试啊，啊，结果那个考场刚好有孔子像，那学生因为在学校都是向孔子像鞠躬嘛，啊，所以就成为一道风景线，啊，当地的教育官也看，哎呦，以前没有看过的，哎，怎么这么多学生都向孔子像鞠躬呢？一调查，松花江中学的学生。哦，后来因为他们的成绩啊提升很大，啊，很多人都看到了，就说这个是松花江效应，呵呵，所以这个叫有目者莫不见，有耳者莫不闻，岂可呜呼啊？谁还能歪曲事实真相呢？所以要沉得住气呀，啊，要厚积薄发了，不能着急了。嗯，这个，哦，我前一阵子还听人家说啊，这个汉学院就只剩院长，没什么老师。哦，哦，幸好我们办的这个群书之要师兄们。哦，还有这么多教授的讲课了，哦，那这个感谢他的提醒啊，啊，我们要这个要笃行之啊，用日远，用日久，用日久的事著名啊，尤其现在我们第一届同学啊，已经有三个博士了，嗯，啊，子弟兵。这样才能慢慢壮大。好，哎，这个下一句啊，子夏曰：“君子信而后劳其名，未信呢，则以为利己也。”啊，这个利呢，啊，是虐待了，欺压了。啊，这个君子是指上位的人。啊，君子在位时，先要取得民众的信任，然后才劳役民众。啊，而且你劳役民众啊，
去做公共设施的目的是什么？为社会的需要，为社会谋福祉，可不是去建你的阿房宫，是吧？哎，好，好，所以这个是要先有信任啊。这个信而后见，未信则以为谤己也。那你处在高位啊，啊，君子啊，若处在啊臣位啊，臣子的位置，应先取得君主的信任，然后才好规劝。啊，你会不会第一天上班就说：“老板，我有件事跟你。”啊，我是一代忠臣啊，我这个人就是这么直啊，我们北方人就这么直。哦，啊，那他会笑一下，嗯，好，你明天不用来了。哦，这个你要先取得信任嘛，然后才能规劝嘛。未取得信任呢，君子会以为你在毁谤他。这个不只是君臣关系啊，同事啊，朋友关系啊，也是一样的。你才刚认识他，就给他提意见了，他觉得你是不是看他不顺眼了？哦，所以啊，也就是说呢，君子使民，事君啊，都要以信任为基础，信任是很重要的基础啊，信义为立业之本。你要成就事业，信重要；道业也是信为道源功德。好，那我们在团体里领众，啊，有信任的，但是也要有尊重。啊，比方说本来是这样做，后来有调整，啊，也要把情况啊跟同仁说一下，不然有时候他会打一个问号，怎么变呢？那一次、两次、三次的，可能对他的信心我会有影响。只要你是公心，那你一调整本身也是对他们的一个机会教育点了。是吧？哦，那假如是你自己确实考虑不周，那你要道歉呢。你不能演过啊。哦，哦，所以有改变呢，要说明一下。嗯，好，哦，那个尊重啊，哦，你要懂得该解释要解释一下。好，包含了不能有居高临下的态度，啊，身贵端也要慈而宽，啊，人是因为行为而尊贵啊，不是因为你的地位而尊贵，啊，哦，而且虽然请大家做事了，内心还是感恩别人的付出，哦，这一点呢，老和尚做的让我们很佩服。哦，你看，大家都欢欢喜喜呀，啊，比方说协助，啊，厨房的工作，啊，那厨房很辛苦的，哦，所以老和尚。啊，比方到马来西亚弘法几天要走了，一定当面呢，给所有厨房的义工啊道谢，都亲自送礼物给他们，啊，跟他们合照，啊，这个影像啊出现好多次，啊，所以我们看，啊，这对人很尊重，好。
六十七句，子张问行，啊，子张问了，做事情怎样才能行得通？啊，诸位仁者啊，哎，你听到这句话有没有耳朵竖起来？哎，很想我的事情怎么做得顺利啊？哦，所以这个也是子张善问啊、哦，善于请教老师了、啊，善于请法啊、哦。子曰：“哦，孔子说到了，言中性，行笃敬，虽蛮貊之邦行矣。哦”啊，这个蛮貊啊、哦，古代称南方、北方未开化的部族，亦。泛指啊，四方未开化的部族。一个人只要说话忠实守信，忠信啊，忠实守信，行为厚道恭敬，行笃敬，即使到了边缘未开化的部族，也无往而不可行。这个我们举一个实际的例子，泰伯重用啊，把位置让给他的三弟王继啊，啊，他们是文王的大伯二伯。哎，到了那时候的江苏一带啊，那也算那时候是蛮荒啊。最后人家当地推举他做君王哎。那不只是行礼，你看受到人家爱戴，那铁定他是言忠性，行笃敬啊！啊，你看语言不通，人家都能敬佩他。好，好，当然呢，另外一个角度啊，他本来就是国君的命啊，走到哪还是当国君的，是吧？嗯，好，言不忠信，行不笃敬，虽周礼行乎哉？啊，假如说话不忠实守信，行为也不厚道恭敬，即使在自己的家乡啊，这个周礼是指自己的家乡，难道就能行得通吗？就是也是很困难。所以啊，信用啊是人的第二生命啊、哦。所以有一个留学生呢，到了欧洲来，学历也很高啊，找工作都找不到。后来因为应征好几个了，他就很生气。有一次又没上了，就骂人了。你们种族歧视啊！啊，结果呢，人家对方跟他说：“不是我们种族歧视啊，你诚心在搭公共交通工具啊，你呢没有付钱，它是自动系统，可是你没有付钱，你在欺骗呢、啊。哦，所以你到我们这里来啊，找不到工作之外。”你可能在整个欧盟你都找不到工作了。哦，所以这个人无信不立啊，自古皆有此啊，人无信不立啊。哦，那诸位仁者，一个人什么时候在建立啊社会大众包含所有认识他的人对他的信心呢？当下哦，以前犯错了呢，哎，勇于改过，人家还是可以再信任你，是随时随地有，哎，到时候不能怪别人不信任自己哦，哎，行有不得啊，反求诸己了。
好。哦，所以我们遇到这些因缘啊，我们都不能呢嫉妒别人。哎呦，怎么用他不用我啊？哎，可能要学会观察，哎，人家他为什么被重用？关键在哪？哦，结果子张听完了，书诸身。啊，身是衣服，啊，穿上之后绑的带子啊，啊，哦，所以子张把孔子的话恭恭敬敬写在衣带上，啊，为什么？这样方便呢？哎，随时可以看到，随身寄送啊，依教奉行啊，好哎。这一句我们也有学处啊，你听到好的教诲有没有把它记下来啊，或者写在可能自己每天都会看到的地方啊。前一阵子在马来西亚有个小朋友啊，脾气不好啊，听完火烧功德林啊，啊，他就写在他每天可以看到的地方。好，68，信不可知啊，亦无所利。好，如果信不能明显可见呢？哦，那这样义啊，就失去了依之而立的基础了。好，好，好，所以这个。哦，这个信义为立业之本。好，哦，这个我们刚刚也说了，君子信而后见，是吧？啊，那你劝谏是一种道义啊，可是你没有这个基础啊，你后面要做耶，反而是变攀缘了，反而会人家觉得你毁谤他了。哦，这个时候我们不能说狗咬吕洞宾，不是好人心哦，那就又没有反求诸己啊，有信的。这个基础啊，这个意啊，才好去发展。好，当然呢，你在守信的时候啊，也要看看这样做啊，符不符合正义，是吧？哎，我答应他了，哎，不能割门义气啊。看看符不符合正义。哦，你包含孔子在匡地遇难啊，被困了啊，结果他们要造反啊，你发誓我才放你走啊，孔子发誓啊，后来就要去把这个揭穿，子路说你不是发誓了吗？啊，大信不约啊，是吧？而且那是逼迫之下的，不用守这个，信还要符合这个义的基础。嗯，哦，还有你信也要什么？义是什么？义也啊，你要做的适当啊，合情合理合法啊。哦，你看尾生守信啊，跟一个女子约好了，结果发大水了，他就被淹死了。哎呀，你看多悲惨！你看那个女子，这一辈子好过吗？对呀，所以这个好性不好学，其必也贼呀，贼害了自己了，没有掌握度了。嗯，好哦。
这个刚刚有没有坐普通车的感觉？我今天先跟大家交流到这里，好，谢谢大家，阿弥陀佛。